各位同学好，今天我们讨论的是综合素养题，有关直线等加速运动延伸讨论。问题是这样子的，飞机起飞前，先在跑道加速，在达到决断速度 V1 之前，如果发现飞机飞行出现问题，机长可以选择放弃起飞，因为在到达这个速度，决断速度之前，飞机还有足够的跑道，刹车停下来。一旦超过决断速度，飞机就不能再刹车了，因为这时飞机的速度非常的快，在停止之前可能会冲出跑道。因此当飞机速度超过决断速度之后，不论出现的是什么情况，机长必须果断地先把飞机拉起来，以后再行降落。决断速度是根据飞机的性能、载重、跑道长度等数据预先计算好的速度。另外有一个速度称为旋转速度，这是开始拉机头的速度。当飞机加速到达这个速度时，也就是旋转速度时，已经产生足够起飞时需要的速度以及升力、上升力。在这个时候，飞行员就会开始将机头拉起来，让飞机离开地面。如果有一架喷射客机在跑道上由静止以等加速滑行，经过25秒之后，速度达到决断速度80公尺秒，而且用这样的速度开始刹车，需要1400公尺才能停下来。回答以下的问题：第一，这一架飞机在跑道上滑行的加速时，滑行加速加速度量值是多少？第二个问题，飞机到达决断速度之后，决定以原来的加速度继续加速起飞，在经过3秒达到旋转速度，请问旋转速度是多少公尺秒？第三个问题，如果这一架飞机使用一条更长的跑道起飞，则 V1、V2 如何变化？第四，有些大型鸟类起飞之前跟飞机很类似，需要助跑一段距离才能获得起飞的升力。如果一只大天鹅起飞前助跑的距离是50公尺，起飞的速度是每秒17公尺，则其助跑的平均加速度是多少？每秒每秒公尺。看完这样的题目，各位呢，是否知道他在问我们的什么？首先呢，第一个，他告诉我们的是，如果从静止开始，那么静止开始，速度达到每秒80公尺，那我们就来回顾一下他给我们重要的数据有哪些。第一个是决断速度，决断速度是
25秒的加速。那么如果以决断速度开始刹车，什么时候可以刹车停止呢？要1400公尺才能停下来。所以第一个问题，这个飞机在跑道上滑行加速时，加速度是多少？所以第一个问题，速度是从0到80，决断速度，经过25秒，所以呢，这是一个等加速度，所以它是一个等加速度。那么我们就利用等加速的概念来分析这个问题。等加速度的关系是，各位是否能够写得出来？所以我们可以这样是来说明，当它是一个等加速度的时候，好，那么我们可以写出 v 等于 v0 加 at， v 呢是决断速度80， v0 是静止， a 不知道， t 呢是25秒，所以透过这样子我可以算出在这个跑道上的加速是 3.2，每秒每秒 3.2 公尺，这是第一个问题。再来，那我们来看看，如果以 V0， 就是所谓刚刚算出来的，假设是0到80，那由80开始，要用加速度 3.2 继续三秒钟，则这个时候呢，你可以发现它可以到达每秒90公尺，所以这样算来，你的 V1 是会比较大，但是 VR 仍然是不变。所以第二个他要问你的问题呢，是问我们在这样的跑道上需要回答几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等加速，第二个问题呢是它已经是到达决断速度，那再用原来的加速度继续经过三秒到达旋转，所以旋转的速度是多少？所以旋转的速度 v 等于最初的速度 v 决断 OK，v1再加上 a 乘上 t1， 这个呢 t1 就是3秒，那我们的决断速度刚刚算出来的就是它到达80，然后加速度呢是 3.2， 所以你可以根据这个等加速度再做一次，可以发现的是最后的旋转速度是最初决断速度加 AT， 所以刚刚80给我了 3.2， 是我算出来的加速度，乘以3秒是他给我的，算完之后得到的是旋转速度是90公尺秒。所以跑道很长，这个时候 V1 较大，但是 VR 是不变。再来第二问题，他问我们的是第四个问题，第四个问题，他说如果今天呢是天鹅，他起飞之前的助跑速度是50，起飞的速度是17，则助跑的平均加速多少？所以显然呢，他是要助跑然后起飞，因此它应该是从哪一个情况呢？是不是从静止来看呢？好，如果以第四个问题我们可以了解
最后的末数是7起飞，初数是0加上 2ax， 所以我们用的是末数的平方等于初数的平方再加上 2ax。 好，所以呢你的末数是7，初数0 2 a。 好，我们改成 prim， x 呢是50，所以你可以发现它的 a prime 呢是 2.9 公尺秒平方。最后我们来分析一下这样的问题跟我们学过的是一维直线等加速度会有关系。所以呢这个地方你可以发现的是，只要能看得懂题目，然后你的物理概念是正确，那么这个时候就可以来运算一维直线，不外乎是有三个，末数、初数加加速度乘时间，第二个是位移 VNT 加二分之一的 AT 平方，第三个是末数的平方、初数的平方再加上 2AX。 这个是我们的运动学，但各位呢要注意一下，这些都有一些符号的正符号，注意方向及正符号，这个呢是我们特别要注意的方向及正符号。好，运动学的概念其实非常的基本，所以呢从 VT 图来看，我们都可以选择如何去解析问题。那从 VT 图可以得到一维等加速运动的三个基本的关系式，这样的关系式你必须要注意到方向及正符号，这是特别提醒各位，谢谢。